安妞，我们现在要来挑战阿飞飞上擦口红，挑战者顾晴雨。他什么时候才可以开始转？哇！哇！这样就可以画了吗？我给你转过来吗？唱的我在顾婷，明明就很想唱。所以暂时将你眼睛闭了起来。黑暗之中漂浮我的期待，平静能供应着要下去了。不知道哎，这个设施的挑战就是不要买雨衣。好，所以我们四个都去做挑战，太厉害了。然后待会就是不穿雨衣，然后手机就掉了。With the weight of the world on my shoulders, I know I told you it's the best light I know. It's not a game that I am playing. My love, I hold my feet. 我们已经全部都，我们坐下来就已经输了。我的屁股撕掉了。待会的挑战是要在这个上面唱歌，然后唱得很大声，就是唱到整车都听到。我们要唱达拉崩吧，对，然后他们在后面。Hello。OK， 反正我其实这个不是我抽到，是他抽到，然后他就说，好，然后他就说要我陪他，我
人是我等一下会陪他。假设我抽到，那如果都没有抽到怎么办？那我请你喝饮料。好的，没问题，我们要出发喽！要开始了吗 ？OK， 开始了。现在在玩什么的？刚刚我们刚刚都有做。